我其实也唔捌遮清楚过，安尼哦，我清楚的。要安怎拣？来，咱土豆吼，只要破冰的，咱爱建起来吼，对咱另外利用。啊，若出嘅，也是讲像这乌乌的，这就袂使，这要定掉，干掉。掉。啊，那会使利用会使利用客家卡。哦，那个下骹，叫一趟，是。一骹桶伫你遐，即摆开始建哦，开始拣。这速度袂当伤紧呢。嘿，袂使伤紧，啊，所以爱紧的，台哥爱紧呢。我拢看咧，爱你看。看咧老，这也破发嘅，哦对，这慢，嘿啊。咱后尾浪费土豆就是完全无防止毒素。有。以咱的控管吼，安尼一管作业，绝对不容许有诶。因啊，国民兄，你有咱头一届种土豆的看咯。我头一届来遮种土豆，哟嘿，我来遮拢食土豆尔。我嘛是啊。哇，恁两个熟识遮久，你头一届来遮景，哇，有这经验嘛是袂歹的吼。嘿啊，哟。哦，但是这一直真了嘛，哦，目睭嘛会蒙雾呢。不易哦。嘿嘿。哦，你刚才我目镜。